着他，好比心中女神像地下鐵再遇他，沉默對望車廂中，地下鐵邂逅他，正想中的暢談最受用，地下鐵裡面每日相見，愉快心裏爽。你心聲要活潑，旅程何美麗，如在愛情小說中。再回一秒鐘，後面朋友你哋好嗎？地下鐵邂逅他，地下鐵。地下鐵裡面每日相見，愉快心裏爽。每天幾分鐘，共你心聲要活通。旅程何美麗，期望再回一秒鐘。地下鐵裡面每日相見。